当驴儿有烦心事时，它就会站在那里独自生闷气，就算这大雨全都落下，它也依然无动于衷。其实这是驴表达情绪的一种方式。驴儿的性格比较倔强叛逆，不爱说话，一旦生起气来，怎么拉都拉不走。即便是刚出生的小驴也是如此，那倔强的样子和你朋友非常相似。但如果你能与驴建立起浓厚的感情，那么它就会对你特别的依赖，经常会主动找你诉说它的烦心事，并且驴的情感也非常丰富。当它受到委屈时，它就会跑来找你寻求安慰。相反，在你有伤心事的时候，它也会站在一旁与你惺惺相惜。有趣的是，有时候驴也会非常的调皮，不是欺负家里的狗子，就是跟在马儿的身后，只有被踢了才会稍微老实一回。此外，驴的智商也很高，能做出很多思考和判断。如果主人给它的工作超出了它的能力范围，那么它就会躺平不干，而不是像牛马一样只会说收到